你还笑？你看你那个眼睛，双眼皮都不见去了。嗯，不好好睡觉嘞，双眼皮都不见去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一天翻起来你。够了吗？你看今天哥哥睡得挺好的啊。对呀，今天还好你没早早起来吵我哥哥。对呀，不然哥哥忘今天记看那要哭了个了。来，爸爸抱你去了啊，去学校啊。哭成一大片了。今天朗朗不错啊，睡着了，不哭了吗？今天吗？妹妹，爸爸回来了。爸爸送哥哥从学校回来了。啊，干嘛了？干嘛了呢？谁叫你不睡觉啊？谁叫你不睡觉？今天是最厉害的。干嘛？今天送娃那个场面。你又哭啊？不是，他没哭，其他人哭。今天是最猛的。今天都不想去了。那里个个都是啱啱的抱大腿，抱大腿，抱脖子，抱脖子。我在那里开导了10分钟那样嘛，然后再抱他过去。他去了，他是有一点啊，我说你看其他小朋友都哭，你不是很哭的吗？他又跟老师去了。今天老师也是最辛苦的，一个班20多个都要，个个都要抱进去。因为他抱到学校那个发到教室。刚才我看发出来了，这个都坐那里情绪稳定了。好多家长都说起不来呀，现在还没出门呢，说了不要去呀。昨天是涵涵没睡够，不然的话他也没那么厉害。妹妹啊，等一下你跟妈妈这么睡一下啊。下洗澡，我要去那个吃那个蚊状，我都忘记了。吃什么？药啊。今天刚好那个江口区，我问了他有药。要去江口是吧？啊。那就洗澡吧，洗澡我们去江口啊。那我去接这个表哥吗？对，你跟来接表哥，你不是要给堂哥表哥吗？啊，那个堂哥给表哥，拿去给哥哥。对啊。去那边啊，对啊。在这里等嘛，快晒了。啊，在这里等就好了。我直接。今天是小10的出来啦，小9的家长一路到旁边等一会儿啊。今天是小10的，小10的家长先上来。下一个爷爷来了。小10。啊，那不哭了，不哭了，不哭了，不哭，不哭呀！不哭吧。哎，啊，喝水喝饱了是吧？那是谁？表妹来接你吧。吓你一跳啊！对，表妹给你的。说什么啊？这是表妹你看。哎呀，乖不乖？你今天乖不乖？叫舅娘没有？舅娘。表妹来体验一下上接下我。这样子呀？这样子撩会呀？硬的是吗？你乖不乖？乖呀。哎呦，下一个。今天没有哭啊。哭的好乖的啊。晒了，晒了。走吧，一起上课。那不是放你那里的吗？快叫我呀！我以为是那个牛的铃铛呢，像我们以前看牛一样哦。看一下那个牛走不进来就叫一下，当当当当当当当，是吧？来，放手进来。放手进来，快点，快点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对了。哦，这样就像牛了。老师教了什么？这样子跳啊！你看妹妹看你跳，我都笑了。再跳给妹妹看。再给妈妈看一下。妈妈跳。我
这样子跳的。我看到一个小朋友扭的很好看，你会不会扭？咦，妹妹下了，你看，妹妹下。你再跳一下，再看给妹妹看。妹妹，你要跟教你跳舞啊，我扭屁股啊。妹妹扭的。你看我会扭屁股不？咦，扭啊扭屁股啊，你看妹妹下了。再跳一下，再跳。扭啊扭妹妹，你看。跳舞哦，我会扭屁股的哦。这样子扭的。老师在这里。爸爸，你煮什么菜呀？爸爸煮鸭鸭啊，你吃鸭肉吗？吃饭。你要吃哪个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忘记了打。还有汤。还有啊。还有汤。小米辣不要留给孩子，我只得青辣椒得那个太辣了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，那爸爸辛苦啦。不辛苦啊。多吃点吧。小雨，你想吃什么？爸爸说你读书辛苦了。你比我们辛苦。哦，这个苦瓜，真的是 nice 了。nice，不止我一个人说苦了吧？你跟我，他就是特意找我。这个是我专用的。人家这样说的，我只能做到我非常能吃，苦就不要了。不够苦，不够苦，这个再苦一点就好。有没有那种真苦的调料啊？因为苦瓜自带的是苦味买点那个黄连进去放。这不是香芋。洋芋，洋芋啊。我说哪里有香芋？我说哪里有香芋？香芋是芋头，等下他又买双面皮的，我们吃。看来太久没有去贵州了。看来要找个时间去了不？都不知道去了。学校要多吃一点嘛，妈妈。行李箱另一边应该就是装你那个洋芋过来。你儿子太行了，专门挑弄好吃的吃。不要他拿得动。今天老师跟我讲了，这个饭哎，不能这样，不吃饭就吃虾。不能这样给吃完的东西不能吃了10几顿鸭子，他要把学费吃回来哦。下回爸爸做那个排骨给你咬啊，好不好？告诉你喜欢吃那个呢。蒜香。蒜香的。这样的。要妈妈给你吗？付钱了吗？我去那个沃伦，他说我有积分，有200块钱的东西，我去拿一看有什么样。卖200块钱吧，他这里随便拿吗？对。那我看我需要什么？奶粉、鸦片、羊皮嘛。棉油精有了没有？棉油精这里，就是这个。就是这个。那我就多拿2包。那不能全部要完了哦。要几包？我看一下。要个5包。有妹妹的衣服吗？有啊，妹妹的衣服有。啊？有。换了，给妹妹换2件衣服呗。因为妹妹的长袖少一点。可以啊。现在穿的。糖，你想要吃什么糖？糖，你想吃什么糖？还有30多块钱。你要吃什么？奶奶，你吃酸奶吗？哎呦，马上升级了！上回我一说没有空调，这里马上就有。有，必须有，太热了。哪个好啊？给妹妹是吗？给阿姨吃。啊？要2个是吗？看一看。还有多少留下是不是得了吗？还有11，那刚好一个山楂片。啊，那你给几块？要给几块？这个15块。啊，那你拿啊，你自己拿呀。来。拿过来。要哪个？来，我帮你装，你要哪个？够了。够了。太多了是吗？你吃的太多了是吗？回去跟表妹分我。可以啊。过来干条鱼先。干条鱼回去怎么得？在这里挂鱼人哦。航也想来，在这里太多蚊子了。哦，我点个蚊香下来可以让他来的。爸爸，这是你的不？啊，这是我的啊。也是你的，你说他才给你打工呢。对。我拿茶具下来泡茶吧。可以哦。放货。下雨了。还没放料啊。搞了一点肉过来钓那个海景哦。在这里的话就不挨那个了，我只是。不错呀，你撒的太多了。不带怎么重活？扛下来，你坐小凳子来。跟你爸爸坐在那里。以
前做这个还做的有点斜了。还有茶喝，对不对？爸爸哈，喝好啊！谢啊，好不好？我们在这里喝茶哈。三口呢，三口给他吹吹，快点，快点，怎么办？好痛啊！吹吹。谁教你的？哪里用口水去扎？哎呦，这种有点像享受的样子哦。里面钓鱼跟有茶喝。你没放饵料吗？没有啊，我要放点饵料才有。我去挖两个那个蚯蚓来啊。对对，你放蚯蚓就快了不？我小时候钓蚯蚓，一天钓很多鱼。这有歌。对，咬过了。那咬了不是很猛，给它咬蒙了。好，来了没有？来了吗？哎呀，晚上的那个什么鱼，啤酒鱼。啤酒鱼，不小的。不小了，不小哦开起来的。哎呀，可以啊。你捞线断了不？线都勾到了。哎呦，小心小心啊！他专业抓鱼，不专业钓鱼。瘦了，养瘦了。瘦了才好啊。还是蚯蚓是万能的。这蚯蚓真的是啥都可以钓。古老的传说。草鱼吗？草鱼这个不要了。丢进去吗？丢进去啊。本来还好好的，等一下被你人工呼吸都呼晕了。那两家。我当时我带老婆去钓那个小管了，他绝对上瘾。大鱼，不是冲啊！草鱼，又是草鱼。草鱼好久了。来，做鱼生吗？那么瘦，那嘴巴都比那个大。做鱼生是够了。收工。来了，这里就是今天晚上要搞一个猪肚鸡，加这个菌啊。来，这个黄豆，这个黄豆是煮过了的，好点啤酒。最近老是下雨啊，这个水都黄黄了，我放止冰水了。盖着等吃。亮了，别够用了。好了，吃饭。好了，吃饭。OK， 上菜。妹呀妹，响叮当。妹呀妹，这边你看，这个这样看都不一样。妹呀妹。够用，来。他说他刚才说了，去年第一个夹的就是这个。哎。我去年2岁还比较瘦，吃完这个回去，对不对？那个裤腰都穿不上了。哦。来，坐下来，坐那。坐这里，在这里。来，尝一下。今天我们吃海鱼了啊。哦，有一个啊，这个是。有海鱼。这几个也是啊。吃吧。宝贝做这个扣肉真的很棒，我跟你说，真的好吃啊！那不是他们带来的吗？他是那提的吗？哦，那还有好多鱼，都是点长肉。对啊，你们不长几斤都不回去哦。不能一个人长。那老肥做的是不好的。为而不腻。你还要老公夹着的呢。你这么远一点，你说老肥帮我夹一块。不是，老公我夹不到。你说嘛，来吧。安排哦。安排哦。你看着发挥，我别把早饭进去。我以为他说安排的时候会夹给你。我也以为。老板娘，夹一个，快点夹一个。不买了。他录的太多了。不好意思呀。这个不录了啊，现在已经不录了，老板娘夹一个，快点。啊？夹一个。是我夹一个还是他夹一个给我？你夹一个那个声音。啊！夹不出来。
大家好啊，我是老裴。今年2022，我妈跟你说的。哎呦，舅仿娘真的我这呢？个啊，两个都给呀、哎呀，舅娘啊，给他们2个啊，是吧？其实送花的话，不一定要那个，一定要到节日送的话就不好看了啊。我还买了好多花回来。这个花呢，就是说我们去外面直播的时候这个可以反复用啊，因为都是假的，这个很逼真的这个东西。刚好今天带我妈去拿药，顺便就买了一点花啊。顺便买菜回来了，家里面的那个盆啊烂了，得买菜回来吃了，煮不了菜。还在3楼，等一下来个惊喜的。看看这里，看一下，拿2个凳子来垫，这个怎么是粘在上面的？我以为它是压在上面的，原来是粘在上面。今天早上煮菜煮收的都不方便，刚好我们这个点也是那个了，准备要出去干活喽。所以要搞个快餐吃，来，哎呦，哇塞，汤，鸭，这个是汤，在这里，哇，搞点鱼汤，就是一样，够了，饭我都赶回来了，饭都不煮了。让我们下来点。今天有些什么？对，不用开锅了。来个哦！有礼物给你啊！怎么突然搞礼物回来？什么节日嘛？每一天都是节日。有这个永久的哦。对。笑看看，谢谢。那就2个。哦，慢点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？什么节日？他说我们太辛苦了。笑死我了！然后我说你在笑什么？谢谢。我还以为有什么节日，太好了。这是永久的，可以放床头。等一下我拿到放。没有，谢。来，开动。我有这把养生局先搞青菜。是啊。有牛奶吗？我感觉这盘那么白哦。等一下，我老表可能过来了。什么用的？对，是这个。做过怎么样？对，这样过来弄一下。我会弄那个什么？
粘一下呗。如果粘住的话，那个哑铃滚以后就不要放进去了，太重了哑铃滚。他说怎么这个是粘的呢？我说我也有点奇怪，我知道。这个怎么会掉下来？转我。我们上面的好像是它是做有一个勺，凹勺，然后把它放下去。它有的时候它有那个支撑的。对对对。有卡扣卡住。它这个没有。这个的卡扣也是粘上去的，我看到了，像小那种一条条的粘上去的。就是那个10块9个那应该是太重了哦。就是放那个锅在太重。不用煮菜吃饭更香哦。这样的话煮2个小时，吃起10几分钟哦。里面汗有夹味了，而且。今天爸爸带你来我们这边逛一下街，因为回来一直下雨都没得来。你要买点东西，往哪里上？往这里就得了，这里是有楼梯的。走路上街去。今天的太阳太大了吧？有点闷热的感觉。啊，闷热的感觉。又多了一家。看吗？出汗1分钟，流汗2小时啊！太热了。你笑啊，妹妹，等着腿可以吗？看一下，估计今天又是有雨哦。像哥哥吗？像爸爸吗？像，反正很像哥哥，之前像。哥哥去读书了哦？没有啊，在这里。哥哥。下班。你在哪里？这边。啊？下雨没有？你还记得吗？哎呀，帅帅的小男孩。在这里。帅帅的小男孩。来看一下，不是带你来逛街吗？你就睡哟。你们有这一款的吗？哎，这个冲下来也是一样的哦。不一样的。它那个不稳的那个套的地方会脱的。我来。来，你帮妈妈擦汗啊，帮妈妈擦汗，快点。升官。啊，对了。还有这个吹的吗？没有了啊，好像也没啥。走了。没有就走吧。阿姨，拜拜。拜拜。好生意啊。这是水果捞捞了吧？哎，爸爸请你吃。不能逛菜市的我。舅娘又要做酸了，哎呀！这个再做点槟榔酸给他送粥，他喜欢吃。谁要吃过酸呢？不吃不吃，爸爸买一点这个粘鼠回去，给粘一下老鼠。老鼠太猖狂。哎呦，把我的2个空调都咬烂了，我要粘了一下。来了吧，哇！终于吃水果拉拉了啊！啊，他好喜欢吃的，好不好吃？我也好想吃啊。喂妈妈。给妈妈吃吗？给我吃一口嘛。就这一点啊？真好吃。不可以大一点啊？好啦，你先吃吧。你要吃吗，妹妹？妹妹戴这个蝴蝶结好可爱，好好看。哦，是小可爱，是不是？哦，还不能吃，还小。对，妹妹还小。那你喂妈妈吃一口啊。等她长大了，你要买给她吃不？在这里玩一下啊。我在这边有一哦。有啊，它你有1、哦， 3、4。哦，这个。我你说的是这个款，我们在网上都找不到。这个网上没有，只有实体店有。这个对。不要这款。是用这个是吗？哥哥现在用这个好用。我看了好像也有点像这个，我不敢确认。哥哥就是用这个。那哥哥不得用这个了吗？是啊，应该用3个夹吧？你2个夹，它是最大的。3个夹，那还有，先用完先吧。先用完，到时候再过来。知道有就可以。还有什么吗？别加那个。那我们就回去了。这个应该是冻鱼了，哎呀，干，都飙到这里来了。也没中啊，我有中鱼了。没货，这个树有点高啊。今天我们来
顺便来接一下线，刚刚买线回来了，等老美想哦，咱们那个，哎呦，这么多。连刀都罢工了，下雨喽！哎呀，还没开始，雨又来了。这个几个月不在家都不一样，你看，全都是草，杀不死的那个，这些是打过药的，它也不死啊，还得过来砍一下。来说，顺便接一下线咯，又下雨了。倒腾，哎呀，雨越下越大了啊！把这个清理一下，这个呢不清理的话不行，这样就接那个线从这里过来的。哎，眼睛都看不到了，太多汗了。哦，明白了。明天我们直接从那里过来，要挖个沟。放条水管在那里，穿过那个水管就放在这里，那个车随便压了。哎，这里面，这边搞一下，线都搞到这里了，牛的嘛啊！现在没养鸡了，这里都草都多了。之前养鸡的话是没有，还有一点，哎呦，跑的都累完了。下来今天就不装线了，哎，要劳逸结合一下，不然等下要弄的，啊，太辛苦也不得，搞得挨打针都行啊，晚上还要干活呢，脚都养完了，不得，先回去看一下装的空调怎么样了。上回就是我们工作室里面的那个空调啊，搬回来了，刚好没用，就顺便放在那个外面这个书房啊。平时涵涵在这里学习啊，都是开着风扇太热了，所以就顺便把它装上去了。挺不错，明天去了，因为今天工作量有点多，弄这里又弄那里的。啊，那我们就先这样了，我回去吧。我们下一期再见了，明天再过来接啊！明天看天气好吗？看下样子这个吗？到底叫什么菇？这个现在应该不贵了哦，那时候应该要200多1斤吧。那种子弹头的要230、260。怎么看是子弹头？就是跟子弹一样，就是那还没冒，这个还没开。哦，它现在开了哦。现在便宜的要命，子弹头就40块。兄弟今天本来叫我去，跟他去摘这个菌的啊，但是今天我们又还要搞卫生，所以我就没去。他帮我洗好了，因为这个洗太麻烦了，这个洗起码要半个小时以上。刚好他帮我洗好了，我就拿回去煮给很多吃了。刚好我今天我姐杀了1只鸡过来，正好。走回去。刚好今天晚上就一锅都搞定了咯。煮汤啊，我就不要这个皮了啊。其实这个皮也可以拿来炒青菜啊。你看到就娘买这个还要20-30块，洗了还要洗1个小时。那天叫海神洗的，不一样洗了，洗了1个小时。这种就贵一点啊，这种叫什么死弹头啊，这种啊。哦，你醒啦！今天老姐又杀了1只鸡过来了，你看呢？还要再加一碗。咦，听音乐啊？哦，舒服吗？啊，你会享受不？哦，来。
看，你自己听音乐吧。看哥哥起床没有哦？哎嘿，哎呀，爸爸在哪里呀？天天听习惯了是吗？洗澡一放音乐，他就安安静静的。在叶子中心听习惯了啊，是不是？现在洗澡都是给音乐给他听。啊，戴着这么漂亮的呀，听听。刚才有风，我给他带上。哦，下一个，嘿嘿嘿嘿，你等我。下一个啊，对了，对了啊，这个拍啊，在这里坐啊。亮lập lập đây cái đó. Cài trở lại quay đây. Chả đèn sư chi tô. Xẻo一点的还要嫩呢，还好吃一点呢。等它老了就不好吃了。够了。这么多够吃了。外面买的话没有那么嫩的豆角啊，自己种的随时摘的，嫩了就摘的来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大功告成。哟，来了，这个汤亮了对吧？看到没有？一看就想吃。吃饭喽，糖哎，快点吃饭，爸爸帮你剪头发。吃完饭，爸爸帮你剪啊，帮你剪头发，你头发太长了。啊，热热的是吗？那剪帅帅的吧？要配得上我这身纹了。可以啊，好的。Cắn này này. Cắt bên nào đi đây này? Cái này cắt bên nào này? 哎呀，等我做嘛，哎呀。不要，这个是还好。哎，你的。这是你的，这是你的，这是妈妈的。啊，你看我和你都有腿不？哎呦，是呀。我先吃了不？吃。Cắn cái đèn. 甜。看吗？好甜呐。对。对了嘛，你是这样吃的吗？那怎么吃？那怎么吃？是这样吃的吗？那怎么吃？这里太高了。你儿子今天说这个不能吃的。啊。今天不能吃啊，这个。他说这个不能吃。对耶，能吃过。够了，够了。这个汤真的是很甜的。因为没挖的它。这里还炒了一个素炒的。炒的也好吃的吗？只要是这个菌的话好吃。吃饭等一下给小狼剪个头发，顺便给他洗澡。